肯定犯了七出之条，真丢人！那他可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我那可怜的孙女儿啊，被歹人骗进宅子，坏了名声，婆家也不要她了。我看她精神头越来越差，怕她寻死觅活，就带她找巫医瞧瞧。害死我孙女儿的人，我诅咒你们！你们不得其死，不得往生，不得其死，不得往生！不得其死。
登高望远呐！哎，你看，从这儿就能看见邙沟。我来给你讲讲我的计划啊。我准备将河道凿宽3尺，将行船改进，东侧建一批原料作坊，西侧圈地驯兽，贱民我可以买下一半。我不记得了，我答应过将这片地卖给你。你说你一心为邙沟人操劳，不惜得罪世家都要禁止龙门赛，但为什么邙沟人不但不感激你，反倒还颇有怨气？龙门场至少给了邙沟人一个选择的机会，让他们看到了逾越龙门的希望。现在希望没了，不过我可以给他们新的希望，比如说送他们去番邦学做生意。你想想，到时候会有多少人争先恐后？琅琊郡王没有官职，也没有实权，可朝中很多人都得敬你3分，就因为你是李氏宗亲。可我还是要提醒你，这几年来你们李氏宗亲的日子不好过。到底是从邙沟爬出来的人，根本不懂什么是真正的父子。父子，头上是屋顶，底下是田地，中间是人丁。圣都1亩地就要2万文，所以，就算你当了官儿，延庆坊那套宅子也是租来的。我呢，哎，从出生起就有别人拼一辈子也得不到的东西。就是因为这个“李”字，你真的明白你我之间的差距？你根本不了解邙沟，以为邙沟人可以轻易被利用。我告诉你，没有我点头，不会有人跟你做生意。谁说我要跟他们做生意了？哦，你以为趁着邙沟地价低廉时你拿到契约，河道就真属于你了？邙沟永远是官家的，我可以让市属令重新拍卖，到时候以你的财力，能跟我争吗？勾结美党，弹压李氏，就算扳倒度量又如何？你只不过是美党的一枚棋子。以你的出身，谁会拿你当自己人？你的位子来之不易，小心呐，袁绍卿。秦军，这片归你，琅琊郡王府那片归我。谁不知道这边都是穷人，琅琊郡王府那块都是有钱人。少废话，谁赢了，郡王府那块归谁。好。你在这儿待着干嘛？臭烘烘！走走走，跟我去后门。哎，好。哥，少成，我跟你说，什么事？进去说。袁少卿，你就是新郡？啊，少卿，他是从小和我在邙沟光屁股长大的兄弟。听温雨说，你做清剿头做到了富庶坊，为争地盘，没少打架吧？这富人的货养料足，价格就高，大伙儿想多挣点，这抢起地盘来，可碰是常有的事儿。一个月能赚多少？这以前在延庆坊顶多挣180文，这到了富庶坊，可以挣960文，足足翻了5番啊！哼，他倒挺会算账。打架有什么用？见过血吗？以后跟我们干，经常见血。大哥，人家刚来，你别吓唬他。开个玩笑，紧张什么呀？你这兄弟脑子还挺灵，但是这胆子嘛，还得再练练。这是要你的意思了。放心吧，以后我们大家都是一家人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
袁少卿，你一直是我最敬佩的人。为什么？你能从芒沟杀出来，靠着自己一步步立战功、升官职，现如今身居高位，这谁不敬佩啊？文宇，带他去账房，给他安排个差事。好，走。谢谢，谢谢。这新俊虽然是文宇的朋友，但是你还是要让古叔查查他的底细。明白。对了，你方才找我什么事啊？我戒酒了。戒酒？为什么？你要当叔父了。你是说嫂子她有孩子了？行啊，和尚，你要当爹了啊？改天办个喜宴，好好庆祝庆祝。怎么了？这眼看就要当父亲了，不高兴啊？少成，我们以前见过太多死人了，太多了。从金渊回来后，白生总说我过得浑浑噩噩，直到有了孩子那一刻，我突然感觉我自己又活了过来。但我怕自己做不好一个父亲。记得小时候我在芒沟桥头挑沙子，偶遇了一泼皮，挡了他的路，他一脚就给我踹到了河道里。等回来的时候，你看着我浑身脏兮兮的样子，二话不说，当一脚夺门而去。可你回来的时候，你浑身也是脏兮兮的，我以为你也让他给打了。可你猜后来怎么着？哼，那泼皮他娘的就没敢正眼瞧过我一眼。你从来没有和我说过，可我知道，我身后有一个好大哥一直护着我，你也一定会是个好父亲。对了，还有件事，李宗旭找过我了，他知道我投靠了梅党，所以他威胁我要买下芒沟的河道。这是一种试探，但是这也是一种警告，他随时能对我动手，让芒沟失去庇护。他要将芒沟人的命攥在手里。该死的！我们得罪李氏了，迟早的事吧。士族们一直阻止我改建为良，如果不把李宗旭，还有他身后的那帮老顽固们弹压下去，贱民们就永远翻不了身。来点猪肉吧，不了，下次来啊！吃的真漂亮，新鲜的猪肉，手来点巧，怎么办？很喜欢。下次大一定来啊！哥一直披着它。来点吗？这新鲜吗？特别新鲜。我的天啊！来点吗？哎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你害我好找啊你！走走走，回家。咋了，黑子？别叫了，别吓着我客人。回来啦！有件事要告诉你们，彩莲，我希望你听到后要冷静。好，你说。给你烙下七叶昙花烙印的人找到了，是琅琊郡王李宗旭。彩莲，霓裳，平安，是李宗旭，怎么会牵涉到他？他可是李氏宗亲，那这水不能再淌下去了，太深了。是很深，所以现在我让你们自己选，要成亲的去成亲，要过日子的去过日子。我只有一个选择，不管那个畜生是什么身份，他都必须付出代价。我早说过，御史案一日不发案，污名一日未唏嘘。就算是绝路，我也要走到底。
我同意。那现在，我和丹心说一下我们查到的情况。他表面救济穷人，经营的盐铺、布坊为不少人提供了工作，实则背地里勾结市属令垄断经营，用各种名义让那些小商贩交钱，就像是入市钱，把他们逼得走投无路。李大善人，放过我吧！你们干什么？他笃信神佛，有常年上山祈福、给祭坛纳香火的习惯，每半个月便要去一次万安山，还会请僧人来讲经。还有，离哥告诉我一件重要的事：李宗旭不能行人事。他都这样，为什么还要祸害人？正因为不能行人事，故施暴虐行径发泄。不要！有了这个，你就永远属于我，到死为止。此人如此残暴，疑心又重，想要靠近他，会很危险。正因如此啊，他的破绽才大。郎主，一切顺利，叶平安已经准备对李宗旭动手了。好啊，那就看他这条泥鳅和那条鲤鱼怎么在网里头互相撕咬吧。这人怎么这么怪啊？什么人？你这人，问你话呢，怎么不回答？算了，不要理他，继续设身。是。你说贾爷这个爱欠刀的，死就死了，干嘛非穿着我们曾经时的大红喜袍啊？大红喜袍？他该不会来找我吧？阿紫，大红喜袍，说姐夫已经死的蹊跷，他到底招惹了谁啊？他活该！要不是他行伤时作孽太多，怎么会被一只几条腿的怪物缠上？刚才我们在山下，是不是撞鬼了？撞什么鬼？我看是有人故意派他们来扰我心绪，抓他们下来，问问是谁派他们来的。哎，是。人不见了，上去看看。没有人。郎主。奇怪了，这里还是第一次起这么大的雾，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有妖物！有妖物！是他行伤时作孽太多，怎么会被一只几条腿的怪物缠上？万安山有菩萨庇佑，出现这等异象，会不会？不会。我月月香火不断，心地虔诚，多行善事。去，马上找一个当地山民将他带来。是。快走！郎主，你可是此地山民？小的正是，小的正是。我们遇到了一对姐妹，其中一个说她的夫君是商人，掉进井里淹死了，叫什么贾岩？你可听说过此事？贾岩，确实有这么个商人投井死了。不过在他投井之前，已经把自己的夫人和小爷都杀死了。你怎么可能见过他的夫人和小爷？你在撒谎！
小的不敢啊，郡王，小的不敢。你下山之后可以问一下附近的人，看看是不是有这么回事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碰到的那对姐妹也是。好了，快去祭坛。是，起驾。菩萨在上，我李宗旭的供奉是否有什么不够恭谨之处，才对我降下警告？我一定以金漆重塑真身，日日祷告焚香，盼得您的宽恕。施主。施主心意赤诚，想必我佛一定会听见你的诚心。不知师父如何称呼啊？我是普玄法师的弟子，法号了净。了净师父。师父，我今日上山，遇见一些怪事。师父既然是普玄法师的弟子，想必道行一定非凡，可否为我解惑呀？施主舒心坦言即可。了净师父，我是不是撞见了什么妖物啊？依贫僧所见，也许是施主劳神而生幻想罢了。若施主不放心，我便用恩师所传之法器为施主一看。那就有劳了净师父了。师父，这是……阿弥陀佛，那妖物就在附近。真有妖？那妖物跟随施主已久，只因此处为祭坛圣地，他才没跟上来。若不速速化解，近日恐有血光之灾。了净师父，那是血光之灾，如何化解？叶心意，请随我来。小主人，多吃点吧。小主人怕是饿了。叶心意，这边请。郎主。叶心意到了，让他进来，把门关上。平安见过狼阳郡王。我对叶心一早有所耳闻，叶心一既能得圣上看重，必定有些非凡的本事吧？我不过是会些术法，
才得了圣上的赏识。那叶新一可否在我身上看到一些不同之处啊午时日头正盛，阳气足，妖邪难以近身。但我观郡王眼眶乌青，印堂发黑，似乎与此妖物纠缠颇深，以致心神难安。那不知叶新一能否替我驱除妖邪呀？正是此妖物。叶新一，可否为我驱除妖邪？我必当以重金相谢。此妖物道行极高，想要灭掉它，得费些功夫。我今日先帮郡王安定心神，让他这几日都不得近身。好，有劳叶新一。郡王看着铃铛，放空心绪。七叶昙花。七叶昙花。为什么用这个图案？因为祠堂。叶平安一直在这里。叶平安一直在这里。我和霓裳已经演练好了，放心吧，一切都是按照你说的，肯定没问题。可李宗旭性格多疑，从不轻信他人，甚至会认为是有人要害他。方才在山下，我们是不是撞鬼了？撞什么鬼？我看是有人故意派他们来，让我心虚。北坡风势下沉，易燃烟雾，我会御手而出。妖！他相信鬼神之说，若他目睹自己无法解释之事，一定会乱，乱则求神。在他投井之前，已经把自己的夫人和小姨都杀死了。你怎么可能见过他的夫人和小姨啊？快去祭坛。这珠子我打了个活扣，到时候你解开，自然会散掉。平安，我给你变个戏法，你可要看好了。总之呢，我们要反复诱导他，正是此妖物，从没病到有病，从没妖到有妖，直到他彻底相信妖物存在的那刻，我就能成功引他入局。可是你编的假言杀妻投井的故事，若是李宗旭下山后去查证，那万一我们……谁说是我编的了？我可是特意向顾文宇打听了圣都附近的疑案，这才选了这个案子。若李宗旭真的找人去查，只会发现确有其事。虽然这个样子能够骗过他，但是万一他入眠以后中途醒来该怎么办？那我就暴露了呀！我们所有的努力都会功亏一篑，所以我要赶在他醒来之前，找到烙印和御史案的线索。因为祠堂。
每队间隔15拍。5、10、15。奇怪，怎么没有李宗旭母亲的灵位？这可能是出去的机关。看是凶门，不利刑狱。李宗旭不会用它。李宗旭五行属金，钱属金，是开门。不对，他既然如此避讳母亲的灵位，甚至将其藏于密室之中，那这机关一定与他母亲有关。血女图，母亲。难道他母亲也遭受过什么伤害？疾病形伤，那是伤门，就应该是朕。李仆爷，
你家郎主在做什么？没什么要紧的事，请仆夜先在偏房稍歇，我立刻叫郎主过来。今晚以蛊惑乱众，设疑伏兵。郎主，有贵客到。知道了。郡王还有事，那平安就先告辞了。带我回去准备准备，过几日再来驱邪。多谢叶心意，希望叶心意早日为我驱邪。送客。是，叶心意，请。叔父，寿丹使臣3日后入京，圣上已勾选了和亲的人选，前赵也在其中。你意下如何呀？叔父，驸马之位看似风光无量，实为案板之肉，这份殊荣还是让给武士吧。那你得掌握好分寸啊，那是自然。叔父。侄儿还是想请叔父帮一个小忙。说吧。使臣入京必会设宴相迎，侄儿想请叔父向圣上奏请，夜宴由我来办。为了什么？袁绍成。这只野耗子不简单呐，端了龙门场，愣是给众士族来了个下马威。是啊，叔父，度量已倒，我们在户部失利，都是袁绍成在推波助澜。现在他跟海一平走得近，又死盯咱们沿路生意不放，这背后肯定是武士在受益。夜宴太大，所以才要借这个机会把袁绍成拉下水。武士若保他，必会受牵连；若不保，就逼他反咬武士。好，忙我可以帮，但是你要做什么，怎么做，我一概不知。嘿嘿，恭送叔父。往事成灰，碾落成泥，如烟旧梦不可及。千